牛骨髓，原切牛骨髓。今天吃个牛窝骨，看一下，哇哦，看到没有？花椒，对，是花椒。可油了，有没有吃过这玩意儿的？喜欢吃的记得点个赞哦。嘎嘎油。掏出来，都是油。吃得我满嘴流油，猪啊，嗯，哎，怎么掉了？
牛骨髓，这个最好最饱满。还挺香，完整的。